各位大家好，今天要来组装麦甘号指数的 Variable Action Kit 闪电霹雳车超值阿斯拉史给，那日文的名字叫做 Super 阿斯拉打01，那我们是简称超值阿斯拉比较习惯了，那01应该是它的代号吧。那因为是01，所以就当成这个系列的第一弹了。那其实已经出了两年了，最近有在到一批货了，所以我就顺便买了回来。那就开盒看一下，那一样有一个底盘啊，零件也是很少了。各位观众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它的框架零件。那虽然有六片框架，可是实质上的零件的数量还有尺寸都比阿斯拉少了很多。看一下这个驾驶舱的视觉刻画，感觉就还好，而且阿斯拉好像也刻得不是很清楚，至少我是看不太出来。还有一个组装好的底盘，但是超值阿斯拉有六个轮子啦，一张补色贴纸，那这个管车车队的标志好少一个哦，那还有一个说明书。完成超值阿斯拉史给，其实组装的过程觉得好像有点空虚啦。那因为超值阿斯拉是属于比较轻薄的车子，所以也没什么零件，然后零件的形状也比较小块啦，所以组合起来比较没有分量感。车灯是透明零件，外面又在贴黄色的贴纸，那我是觉得这个贴纸应该可以不用贴，因为贴上去之后好像质感上变弱了不少。那贴纸补色的地方除了车灯之外，还有这个红色30的标志，还有超值小的这个管车车队的标志。驾驶舱是透明的零件，很漂亮，可是如果做成半透明黑色应该会更好看。这边好像是涡轮风扇的这个装置，可是不能拉出来。那轮胎是橡皮的，可以转动，那它有六个轮子，所以要撸一下是 OK 的哦。底盘的视觉刻画觉得还好，那底下这一块呢，就是它的越野模式用的一个装置啦。那这边好像也有车灯，但是这个系列它不能辨识啦，唯一的形状看起来比较大块，所以还蛮帅的，但是这边的转轴就不能转动，有点可惜。那这两个装置就是它的推进器啦，那它是超值阿斯拉，所以它有两个。那要打开推进器的时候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这个尾翼直接拔掉，那这个装置呢也是直接拔掉，拿出一块已经打开后的零件，然后再装入这两个应该算是进气口的零件。后面这两个喷射拿掉，再装入这个蓝色的零件上面。这里有一个洞，就是卡入这个尾翼当中。最后再整个插回去车身当中。打开推进器。那打开推进器的超值阿斯拉看起来就是比较帅一点，那超值阿斯拉的腕子比较像是 F1 赛车的感觉啦，只是变得更未来，然后更锐利的感觉。但是后来的闪电霹雳车几乎都是这种车型，所以我就有点看腻了，反而比较喜欢本来的阿斯拉。那虽然超值阿斯拉在设定上面应该算是阿斯拉真正的样子啦，这两个喷射式呢看起来比阿斯拉的更大，而且看起来更有力，因为很大一颗。那它的排气管就是有六个，如果再多几个的话就会有密集恐惧症。那超级阿斯拉跟阿斯拉摆在一起比较的话，我会觉得本来的阿斯拉比较好看，超级阿斯拉就是一开始看很帅，可是后来看就会觉得还好。侧面比较一下，超级阿斯拉就变得更轻薄。那今天这个麦甘号指数的 Variable Action Kit 001号的超级阿斯拉01只有介绍到这边哦，那我是觉得做的还好，但它的外形是帅的啦，不过可能就是觉得没什么料啦，所以我会觉得有点空虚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其实还算是一个不错的模型，
但是我买完之后电站它就涨价了，所以我就觉得好，那这个系列我可能就到此为止了。那涨价的其实是这只阿斯拉，那超级阿斯拉的价格就好像还好，但是这个系列我可能就买到这两只了，因为其实它其实好像都有点贵啦，价格上好像被炒起来了，所以就看缘分吧。那今天这个超级阿斯拉就介绍到这边哦，谢谢各位收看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。